哟，大过年的你上俺家来咋了？哎呀，你看这啥？我的天，你咋了这是？你可是搬下去啊？你从哪弄的炮仗？我这是买的。你搬哪去？搬你家去，我是给你家买的，过年放上，你不是买不着？给俺家，人家不让放。今年交放。人家交放啊？交放，我问下多。哎，我给你介绍一下。嗯。这个是俺妹妹。啥妹妹？俺姨家的，俺亲。你咋净妹妹？呀？咋了？你几个姨？我3个姨。3个姨加你妈4个。恁妈4个姨。拼人行啊！你才拼的。这搬下去。你给招的，你买那么多，恁家有吧？俺家有，俺家有。我的天嘞！啊，我给你买了个这。啥？人家就这4个了。又买加特林了！哎呦，我的天嘞！哎，快站定！你看你黑我妹妹这啥？你看看头一回见面你都这样。没有，我叫他给我搬下去。哎呀，够恁家放的了。啊？够恁家放的了。忒多了，我的天嘞！人家不让放。今天交放通知了。服了。服了，真是。我咋觉得不让？你看，你知不知道这谁多了？你家没队贴了吧？没有嘞，俺马上就要买去了，还没贴嘞，慌啥？马上到年了，我给恁家找我贴的吧。你别找我了。没事，我不走了。啥？我等着走。啥？那你在俺家过年吗？要不？拼着。啊！我给恁家贴门瑞都不走了。不是你给搬屋里进去吗？喊弟弟。哎呀！快点！你抬到这，你抬到这底下，你抬到底下，这边啊，这边你抬下我。我哎呀，我的天嘞！李梦迪，我叫俺弟弟，搁那个客厅里嘛。哦。没人下了。没人。你看没人。快点，那个外边有炮仗，招呼着搬吗？行吗？行。搁上吧。先搁上吧。你别蹲了，蹲的不行了。他会不香了，我的天嘞！行。哎呀，俺弟也在家里正好。呀，你来在家里了？啊，对，俺妹妹都不是人呀。这你啥？哎呀，福在熊花。你看，俺没看见。你瞎呀？不是，你买那么多干啥？这人不按钱收的。哎呦，我天嘞，可不少了。这得不够。恁家包的了吧？包了，俺妈包的。恁家包了吧？我帮俺妈想包的，那个等不行你拿走点。不用，俺家有，俺家包给你包。包了呗啥？慢慢的。你要不今天在这个吃饭也行。那我都不吃了。啊？我都不吃了。你买那么多，我真服你了。俺家都不用。没有了，够放的了这些。喝点饭上屋里坐下。我上你屋里坐下去吧，你不暖我。我屋里不让你进。那我不去了。你在这玩会呗，正好俺妹也在这个了。我跟恁家有啥关系吗？你咋讲？我回家贴门在家。还贴没啊？恁家也没贴了呀？啊，我走了。你看你慌慌的。你不用管了，我走了。不是，那要不你明天再贴？俺下午都贴，俺今门人多，俺妹妹俺弟弟都在家里。我明天再来给你贴行。你不用了，你忙去吧，快点。那我走了。啊。行。你骑3天来的，你还不冷？会不冷啊？慢慢的。走了啊。你慢慢的。行，你进去吧。啊。到年别忘了磕头。别到柜里去了。起来。